真的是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肾结石刚刚好，又受了风寒，而且受了风寒就是发冷发热啊，然后一直咳嗽，我都不敢张嘴说话，一说话他就咳嗽，忍不住的，太难受了，真的。然后还伴着恶心反胃，就是受了风寒嘛，他才会反胃恶心吐。也没做饭，说实话我也吃不下东西，我就是想喝汤。肉的话我是一块都吃不下，没胃口的。我就知道，就把汤喝完，吃了几口菜又吃不下了啊！你们知道吗？这10天我瘦了多少？我至少瘦了7、8斤啊！我是多难熬啊，这么熬过来的。我现在说话说2句又要咳嗽几下，真的受不了。天啊，我就觉得老天爷为什么要这么折磨我呢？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这个被套换下来都好几天了啊，今天终于舒服一点了。然后赶紧起来，趁现在没下雨嘛，赶紧起来给它洗了。不过刚洗完天立马又全部暗下来了，我的个天，马上又要下雨了。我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下就下吧，就给它晾在这里算了。好像后面接下去10天，天天都有雨，管不了那么多了，让它淋雨好了。没办法了，反正晒也晒不干了，洗都洗了，现在已经下雨了，好大的大暴雨啊！天哪！门口的水感觉都要流进来了，积水好厉害，人还是不舒服，受了风寒嘛，整个人头晕晕的，躺一会儿。现在雨停了，起来干活，一起来就呕吐。受了风寒就是这样的，总是想吐，一点胃口都没有。我今天称了一下，我瘦了7、8斤啊，这10天啊，我真的不愿意这么瘦，太难受了，太难熬了，太痛苦了。现在雨停了，但是我发现房间里面漏水了，不知道这2滩水从哪里漏出来的。之前下雨也没有见它漏水，有可能是今天这个雨太大了。我本来说今天要去那个药房嘛，抓中药来喝，因为很多姐妹都说喝中药好，排石头比较好。但是我现在也有在喝那个药粉，这个药粉也是排石头的。然后它也是有那个什么鸡内金啊，那些金钱草啊，什么车前草那些东西的，它是那种一小包一小包的药粉，配那个核桃吃的，也是排石头。然后我在想，光喝这个药粉配核桃行不行？还需不需要再去那个药房再抓一些那个中药来配合喝，会不会更好一点？所以这个就需要你们大家帮我出一下主意。你说就光喝这种药粉配核桃呢，还是说再去中药药房再抓点中药喝更好一点呢？我都有点担心，一直这么咳嗽，这么用力扯，等会又把这个肾又扯痛了，所以说我都烦得很，真的，这个好了那个又来，那个好了这个又来，天，我
我觉得我这辈子也没有做过什么坏事情，我都不明白为什么老天爷这么折磨我，哎，真的。吃东西我也吃不下，然后煮一碗这个姜汤红，